找到4人借宿的旅店，询问店员4人的情况。突然，浅川从满满的架子上看到一个没有封面的录像带，店员表示对这个录像带并没有印象，应该是客人丢下的。随后，浅川就拿着这盘录像带来到房间看了起来，只是一些断断续续的场景，出头的诡异女人，火山爆发的乱码文字，头被遮盖的怪人，有针刺的眼睛，深山老林里的一口井。看完后，浅川一头雾水，刚关闭电视，就从屏幕里看到身后有个白衣女子，扭头看去却什么都没有。就在这时，房间的电话突然响起，拿起电话却只能听到阵阵杂音。挂断电话后，此时正是7点08分，难道自己也中了这7天诅咒的毒吗？然后就拿着录像带匆忙离开了这里。浅川回到家，第一时间联系了前夫高山，并把自己的见闻告诉他。高山却不以为然，认为浅川就是多疑。为了增加说服力，